这是我一个女性朋友对她喜欢的男生说的，但是那个男生心里一直有另外一个女生的存在，所以迟迟没有办法接受她。我现在开始讲咯。哎呦，我知道你心里一直有另外一个人的存在，但是我也知道你对我并非是完全没有感觉的。多么希望你能轻轻走到我的身边，牵起我的手，让一切开始。对于以前的那个他，我只想告诉你，我并不要求你遗忘，但是你可以选择难忘啊，把它放在心里，因为现在爱你的人是我。我背很久哎，勾龙马吧，而且其实仔细听听还蛮感人的。我虚伪一个未来吧。